现的咳嗽可能就是会是不是从那个很深处咳出来的声音，像这个的话，它就是会比较像是，好像有一个痰从很深的地方要大力把它咳出来的这个声音，它就会真的会比较跟心脏变大会比较相关这样子。那这边的话就是要再跟大家说，就像这边红色键十字的这个是一个正常的心脏，那黄色十字这个是一个比较变大的心脏，那你就可以看到它上面那个气管的那个黑黑的那个地方，它其实是在黄色上面稍微有变小的这个状况，那就是因为它心脏变大去顶到它这样子。那所以这边再跟大家说一下，就是说咳嗽是可能跟心脏变大相关，但是医生听到心杂音跟咳嗽不直接等于说它其实是有肺积水，就是肺积水其实就是心衰竭了。那这个的话，我们要去判定说它到底这个咳嗽到底跟心脏病有没有关系的话，我们就是要进一步去检查确认它心脏到底有没有变大的状况。